晒得冒了我的老北皮了。时隔多年，德爷再次挑战海岛地图，丰富的资源让他仿佛置身伊甸园，不仅吃上了鲜美多汁的生腌蛤蜊，还徒手抓到值2斤半的野生三嫂，啃着嘎嘣脆鸡肉味的蜥蜴腿，吃着口感绵密细腻的流心蛋，完事后再来颗诺丽果解解腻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来海岛度假的。本期德爷来到了位于巴拿马中部的珍珠群岛，这里距离他的现居地哥斯达黎加只有一步之遥。尽管已经有过多次海岛生存的经验，但60天的欧罗路亚岛经历依旧给他留下了难以磨灭的阴影。因此本次挑战，德爷的内心还是有些许恐惧。乘坐着节目组9块9包邮的核动力直升机，德爷来到目的地的上空。由于这里的潮水很高，飞行员无法着陆沙滩，因此德爷只能从直升机上跳下去，伴随着直升机的轰鸣声渐行渐远。本期挑战正式开始，顺着海浪的方向抵达沙滩后，先让自己的情绪稳定下来，然后简单清点一下物资，还是熟悉的配方，相同的味道。除了几台用于拍摄的摄影器材和急救包外，德爷不带食物，不带求生工具，甚至连头发都不带。而众所周知，荒岛求生最重要的是水资源。虽然身处海岛，但此时正值旱季，气温高达40多度，想要找到淡水谈何容易。好在沙滩上生长着不少椰子树，能暂时帮助德爷解决脱水之急。长在高处的碰不着，那就捡起地上的。没有切割工具，他就握起椰子，对准礁石猛烈撞击，里面的椰汁喝起来不仅甘甜可口，富含的电解质还能维持德爷的身体代谢。而 Q 弹爽滑的椰肉则成为德爷登岛后的第一餐。暂时解决完缺水和食物问题，德爷就该为长远的生存计划考虑了。看到前面有条延伸出来的河道，在那里说不定能找到淡水。路上他还发现了许多海洋垃圾，这对德爷来说无异于宝藏。不过眼下最要紧的还是先找到淡水。走过去发现地表已经完全枯竭，但潮湿的土壤说明地下很可能有淡水，多的不说少的不落。德爷拿起棍子就库呲挖了起来。原本他以为很快就能挖出来淡水，结果却大失所望。地下几十厘米就是岩石层，而且挖出来的淤泥还有股恶臭味，差点没把德莱文熏晕。眼看压根不可能有淡水存留，德爷也是控制不住吊起了小珍珠。可生活还得继续，平复好心情，德爷打算往岛屿的深处探索，想看能不能找到一个尚未干涸的洼地。然而满地的荆棘很快又给他上了一课，把德爷扎得嗷嗷叫。眼看这个鬼地方根本没法通过，无奈德爷只好返回沙滩，动用黑科技帮自己探索环境。根据无人机的影像显示，在岛屿的另一侧有个布满岩石池的海滩，那里的地势相对较高，简直就是搭建庇护所的风湿宝地。更重要的是，德爷还在一旁发现了一片深色的沟壑，如果有水源的话，那么最有可能就是那里的。不过想要过去，还需走很长的一段路才行。考虑到眼下天色渐暗，于是他打算就地休息一晚，等明天再做打算。简单用沙子堆了一堵挡风墙，德爷便早早进入了梦乡。来到第2天，昨天夜里的海风很大，把德爷冻得直哆嗦。收拾完行李，德爷计划沿着海滩徒步过去，只不过这条路也不怎么好走，凸起的岩壁加上汹涌的海水，让德爷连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，很快便陷入了进退两难的局面。而众所周知，埃尔专家的水性并不怎么好，更何况还有几十公斤的装备，于是他决定原路返回，造个竹筏划过去算球。好在这里最不缺的就是建造材料，很快他就在垃圾堆里发现了一块木板，稍加改造后应该可以支撑它的重量。于是他又在附近搜罗了一些泡沫板，途中还不忘给自己挑双拖鞋。不出一会儿，他就收集到了足够的材料。顶着炎炎烈日干活，皮肤很容易晒伤，于是他适可而止来到树荫下休息。看到旁边生长着棵叫死亡苹果的树，这玩意儿的果实虽然看起来人畜无害，但仅需一小口就能送你去见太奶。德爷自然不会去碰这个霉头，不过这种海滩杏树的果实却是可食用的。美中不足的是还没有完全熟透，一口下去差点没把德爷的牙龈酸掉，赶忙开颗椰子漱漱口。等休息差不多后，德爷开始着手制作竹筏，把捡到的泡沫夹在木板之间，然后用金属片对绳子进行切割，再将前前后后都给捆绑固定。如此一艘沃德筏就制作完成了。忙完这些的德爷早已精疲力尽，今天是没有力气出海了，因此他又在原地休整了一晚。次日从寒风中醒来，眼看被动技能已经触发好几次了，因此他迫切需要摄入一些能量补充体力。沿着沙滩，德爷找到一棵诺丽果树，它的果实也被人称为呕吐果，因其味道如同呕吐物一般的酸臭味而得名，但据说营养价值极高，吃了不但能美容养颜增强抵抗力，而且还有生发的奇效，勉强混了个半饱。接着趁现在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德爷推着木筏就出了海。可由于海面上的风浪太大，加上没有吃过一顿像样的食物，他足足花费了2小时，用尽了最后一丝力气，才成功来到新的营地。当他踏上沙滩的那一刻，整个人直接就瘫倒在了地上，实在是太累人了。好在他的努力获得了回报，钻入丛林，他很快便找到了一滩死水，不过上面却布满了落叶和杂草，直接饮用的话有腹泻的风险。思考再三，德爷还是决定过滤一下再饮用。于是他用塑料瓶把水收集起来，也是足足装满了8大瓶东方树叶。返回到沙滩上，德爷把空瓶子的底部给切掉，就得到了一个漏斗形外壳。接着塞入椰子壳当过滤器的第1层，然后他又在地上巴拉巴拉几下，找到了一些星期五留下的木炭，放进去充当过滤器的第2层，最后再填入一些叶子和鹅卵石，一个简易的过滤装置就制作完成了。等到过滤完成后，德爷又把它们放在太阳底下暴晒几个小时，这样能起到消毒杀菌的效果。
效果，接下来就可以放心饮用了。虽然喝起来的味道不怎么样，但好在解渴指数是牛肉的几10倍。狂饮完一大瓶后，德爷也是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到了傍晚，坐在海滩上欣赏日落，亚里士多德又讲起了大道理。来到求生的第4天，德爷今天的首要任务是生火，到沙滩上掰了一些木槿树。这次他打算采用火力法来生火，原理就是将2根木头相互摩擦，等达到一定温度后就会产生燃线，接着放进椰子树皮里面摆动2下，火苗就应运而生了。而作为一名绅士的英国人，有了火的第一件事就是给自己泡上一杯热茶。他将装着水的塑料瓶放在火堆上方，只要控制好高度，火堆的热量就烧不穿瓶子。就在德爷打算再去附近捡些柴火时，旁边突然爬过来一只蟒蛇，这把德爷看的是又惊又喜。那么你猜最后德爷会对他下手吗？让我们下期拭目以待吧。